牛郎织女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天上和人间只隔着一条浅浅的银河，银河的西岸就是人间。天河的东边住着天地最小的女儿，因为很会织布，大家都叫她织女。早晨霞光万丈的朝阳，中午万里无云的晴空，黄昏彩霞满天的夕阳，这些都是她织的哦。因为有了织女，天空变得更加美丽了。在天河的西边住着一个叫牛郎的小伙子，从小父母双亡，家里哥哥嫂嫂对他并不好，只分了头老黄牛给牛郎，就把他撵出了家门。勤劳的牛郎很快在荒地上耕田种地，建造房屋。虽然每天只能跟老黄牛说说心里话，日子清苦，倒也开心。织女，这笛声多美呀！这笛子是谁吹的呢？人间有个小伙子名叫牛郎，这笛子就是他吹的。还有哦，这小伙子长得可英俊了，还没婚配哦。织女一听羞红了脸，这天的晚霞也变得分外的红。老黄牛啊，虽然有你作伴，但我还是觉得家里冷清了些。如果我能娶个媳妇，那该有多好啊！今天你去碧莲池一趟，那儿有仙女在洗澡，你挑一件仙衣藏起来，仙衣的主人就会成为你的妻子。原来老黄牛是天上的神牛，被贬到人间。因为牛郎待他极好，就很想帮帮他。他告诉牛郎，天上的仙女能用一种神奇的丝织出随着时间不同而变化颜色的仙衣，没有了仙衣，仙女就没办法回天上了。牛郎听了又惊又喜，于是他悄悄躲在碧莲池旁的芦苇里。好漂亮的仙女啊！那是织女，你赶快把那件红色的仙衣藏起来。有人！仙女们见有人来，都惊慌失措地穿上衣服逃走了，只有织女没办法飞上天。姑娘别害怕，我是牛郎。你愿意成为我的妻子吗？姑娘，我把衣服还给你好了，你回天上去吧。织女看到牛郎很诚实的样子，情不自禁地喜欢上了他。于是织女就留在人间，做了牛郎的妻子。他们结婚以后，男耕女织，相亲相爱，日子过得非常美满。不久，他们生下了一儿一女，十分可爱。这天，牛郎像往常一样要出门，突然老黄牛又说话了：牛郎，我死后把我的皮剥下放好，披上它就可以飞上天去了。说完，老黄牛就断气了。牛郎很伤心，但还是照着老黄牛的话剥下了牛皮，好好埋葬了老黄牛。王母娘娘知道织女私自下凡，还嫁给了凡人，勃然大怒，便命天将捉织女回天庭问罪。织女，你私自下凡，还跟凡人结婚，犯了天条，还不快快跟我们回去！天兵天将捉住织女，便飞上了天空，瞬间雷电交加，风云变色。牛郎披上牛皮，用一对箩筐挑着两个孩子，一直在后面追着。快追上的时候，原本浅浅的银河涨起水来，
大水阻挡了牛郎的去路。伤心欲绝的牛郎和孩子们拼命地舀着河水，想要把它舀干。可是银河的水哪有舀干的时候呢？织女每天伤心地望着银河对岸的牛郎和孩子，孩子也在河对岸拼命地哭喊着妈妈。天上的神仙看见了，都觉得好可怜，于是向王母娘娘求情。王母娘娘便同意让牛郎和孩子们留在天上，每年7月7日让他们相聚一次。每年的7月7都会有成千上万只喜鹊飞来帮忙筑成鹊桥，让牛郎织女一家团聚。直到现在，在秋夜的繁星当中，我们还可以看见银河两边有2颗明亮的星星，那便是织女星和牵牛星。和牵牛星在一起的还有2颗小星星，那便是牛郎织女的一儿一女哦。